钱包仿生哺育雀曲幼鸟，以后的小鸟喊爹妈，纯正牛皮老前锋。起因是网友家里进了一只小鸟，网友怕它饿着，想给它喂大米吃。此时的小鸟，陌生人的东西我不吃，然后死活不张嘴。于是网友灵机一动，直接用上了仿生科技，用自己的黑色钱包假装大鸟飞过来，骗过了鸟脸识别。小鸟颜色正确，翅膀正确，飞行动作正确啊！爱你的人真的自有办法。这么小众的喂食方法究竟是怎么发现的？小鸟也是个有点讨好型鸟格了，只要是妈妈爸爸喂的，消化不了也要吃。因为这个小鸟其实是雀曲，也叫四喜鸟，它们是食虫性为主的杂食鸟，是消化不了淀粉的。但一看到是妈妈爸爸喂的，连米也吃了。钱包，你小时候我还喂了你呢。